少年虚云也为同学的凄苦自杀而开始思考人生，继而不愿意再读书。在困惑下，他回到了泉州，去找救过他生命的荣敬老和尚。荣敬给了他一本书，古言不明白这本书与老和尚开始他有何关联。他打开看时，原来是一本《香山传》。古言把书带回家，本打算好好看一看，不想这时他要出一遭远门。原来他未婚妻谭氏的家仍在福宁，下月谭家嫁大女，按风俗他这个做妹夫的应该到场。萧玉堂当即备下一份贺礼，叫一名男仆陪着古言去福宁。古言的未婚妻有4姊妹，他不知道出嫁的是哪一位。在古言的潜意识里，他一直觉得这辈子不成家则罢，如果要成家，就非得娶谭丹凤这样的女子为妻。因此他很担心这次出嫁的是他。一路上他有一种不好的预感，但当他来到福宁得知出嫁的正是谭丹凤时，他的心里还是像打翻了五味瓶一样难受。这样的感受持续了很久，但他不得不面对现实，只是在心里祝福，希望善良美丽的谭丹凤找到他称心如意的郎君。数日后，夫家把双方的所有亲戚都安置在城里最好的客店，并包下多家酒店，准备大操大办。古言心里稍稍松了围气，知道谭丹凤的夫家很有家世，她嫁过去后至少不会受穷。来到福宁多日，古言一直没能见到丹凤，心里虽然有点七上八下，但转念一想，这样也许是最好的，不见面免得都伤感。就是上轿那天，古言也是躲得远远的，不敢近前。新娘走后，各路亲戚各自回家，古言在佣人的陪同下向岳母辞行。在这过程里，他看到谭丹凤最小的妹妹丹桂一直向他挤眉使眼色。古言会意，离开谭家后，他没有远去，而是在一杯人处等候，并有意之走了佣人。稍后，丹桂果然来了，见了面，他递给古言一张纸，转身就走了。信是谭丹凤写给古言的，信上说他这些年一直惦念着他，他已经记不得做了多少同样的梦，梦里王玉凤要对他下毒手，还和他的母亲商量，醒来时总是泪水浸湿了枕头，并希望他今后无论到了哪里能给他一点信息。他在信里也说到自己，说他的命很苦，万万没有想到父亲为了自己竟然把她嫁给年近花甲的上司。他本想一死了之，但放心不下母亲和妹妹，更放心不下一直让他担心的古言。信尾赋诗一首，为古人之作，内容却与他的心境吻合。别长多郁郁，岂能肥肌肤？使之相结密，不及相结束。疏别恨应少，密离恨难去。门前南流水，中有北飞鱼。鱼飞向北海，可以寄远书。不惜寄远书，故人今在吾。况此数尺深，足比万里途。自非日月光，难以知子躯。古言是噙着酸泪读完信的。萧古言是在最绝望的时候开始读《香山传》的。这本书说的是观世音菩萨的故事。观世音原是春秋战国时期妙庄王及楚庄王的第3个女儿，名字叫妙善。妙善聪慧美丽，从小笃信佛教。年岁稍大，父王为其配嫁，妙善执意不从，要削发为尼。妙庄王发现女儿抗旨出家，怒火冲天，率兵马将妙善捉拿，当即在京城斩首示众，并使他的灵魂堕入地狱中。玉皇大帝闻讯后，命阎王把妙善的灵魂救起。阎王施展法术，把妙善复活于香山紫竹林中。从此，妙善普度众生，行善天下，化现成为了关照人世间疾苦的菩萨。后来妙庄王得了重病，久治不愈，医师告知需要亲生骨肉的手眼方可治愈。在此情况下，妙庄王的大女儿妙媛、二女儿妙英都不愿献出手和眼。妙善得知此事后，不念父王旧恶，挖下自己的双眼，砍下自己的双手，制成药丸，救活了父王。妙庄王得知一切，羞愧万分。为了纪念自己的爱女，请工匠塑一尊全手全眼观世音像。岂料工匠错将全手全眼误听为千手千眼，于是塑出一尊千手千眼观世音妙善的像。萧古言在黑暗的深渊不知何去何从之际，当他打开《香山传》时，他看到了遥远的天际有一线光亮。随着将这本书读下去，这一线光慢慢变大，
然后他看到了天际有一朵明亮的莲花，莲花光芒万丈，照亮迷途人的前程。在莲花之上站立的是救苦救难的观世音菩萨，他的身后有一团祥光，那里就是人们向往和追求的极乐世界。在无量劫前，观音菩萨已成佛，称正法明如来。那个时候我在哪儿？现在怎么也想不起来。那个时候正法明如来听鬼哭狼嚎，那个时候正法明如来看弱肉强食，无尽的悲心又涌上来，像水浇，热烈的胸襟呀避开着似火烧。魔王波旬发誓要造一个魔鬼王国，阿弥陀佛发愿要建西方极乐世界，可叹一切众生皆有魔性，皆可成佛。于是正法明如来现菩萨身，9天闪烁，他手有千支，指向84000亮红莲华色，色放84000众光，他眼含七色，流出84000种毫光，百千万佛化佛吉祥，举手间扬之净水，便洒3000，头足是金刚摩尼，不识9万。萧古言惊于明白，原来这个世界有苦难，有不平，有弱肉强食，而且所有的众生皆有魔性，但只要他有心向善，哪怕是恶魔都可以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自此后，萧古言笃信佛教，他经常找老和尚借阅佛典，并虚心讨教。渐渐的，老和尚也感觉到不对了。一次，萧古言前来讨教佛法，老和尚说，学佛好比渡河，当你达到目的后，就没必要把你过河的船放在心上。古言明白老和尚的意思是要他把精力放在学业上，于是他回答老和尚道，俗话说送佛送到西，救人就到底，学生才在船上，莫非老法师就要赶我下水？老和尚一皱眉头说，江河有宽窄，道路有远近，孩子按你学佛之前萎靡不振，全然不是今天的样子，我看你是到了目的地了。古言见老和尚把话说到这个份上，觉得这是个好机会，不妨就把话挑明了，因此道，谢谢老法师开示，只是学生认为这世上的河差太多，我今天过了这条沟，谁又敢保证我明天不会遇上大河呢？老和尚一愣，那你想怎样？我想就留在这条船上，请老法师一定要收下我这个徒弟，学生若有造化，或许将来还度他人。你父亲他会同意吗？这是我的事，我主意已定，我会说服家父。你父亲只有一个儿子，他希望你求取功名，光宗耀祖。我出了家，仍旧是他的儿子，至于花钱买来的功名，必遭乡人讥笑，是不是光宗耀祖，父亲大人他比谁都清楚。老和尚一时无法说服古言，但仍很明确回句道，别人尚可考虑，你要出家万万不可。我和你父亲是多年的相知，你不要为难老衲。古言道，我早知道你不会轻易就收我，你等着看，我会用诚心感化你。古言是个执着的人，以后果然天天去庙里。一开始荣净法师还苦口婆心劝导，后见劝说没有半点作用，就干脆避而不见了。这事很快就让萧玉堂知道了，他从百忙中挤时间回来规劝儿子，甚至同意不强求他读书，只要不出家，可以为所欲为，干他想干的一切事情。但古言主意已定，除了出家，他不愿意干任何事。庶母王玉凤也假惺惺地流着泪对他说，古言你不要出家，过去是我不好，你知道，我和你爹现在就你一个儿子。古言道，娘，我出家跟你没有半点关系，乃是我的人生追求，我真的很感激你，这些年来家里都多亏了你，父亲有你照顾我也放心，我出了家仍然还是你们的儿子。萧玉堂见儿子执意出家，心中甚为苦恼，整日唉声叹气。其实朝中要安排人出使台湾，因萧玉堂办事可靠，遂点了他的将。所谓君命不可违，萧玉堂又放心不下儿子，担心他不在家，儿子来个先斩后奏受戒出家。他和王氏商量，王氏内心巴不得古言出家，毕竟他比萧玉堂小10几岁，如果古言出了家，一旦萧玉堂伸腿，萧家的一切就都是他的了。但表面上他还要装一装的。萧玉堂问他说女人家不拿主意，都听男人的。萧玉堂考虑再三，最后决定把古言带在身边。一切就备后，萧玉堂一行于咸丰元年农历2月从福建厦门乘船出发。其实正是清明时节，到处是和风细雨，气候宜人，他们所乘船只设施豪华。船出港口，为解旅途枯燥，有人提议吟诗，每个人都吟诵了一首。
萧玉堂也随意胡了一手。在船上，萧玉堂官职最高，众人推他作品。萧玉堂也不推辞，他先是对各位的诗作一番褒奖，随之话锋一转道：“要说诗品之优劣，不是我有意贬损诸位，我个人以为今人都无法与古人相比。”众人应和道：“那是当然。”萧玉堂道：“既如此，何不个人都吟诵一首最喜欢的？”众人道：“萧大人言之有理。”萧玉堂见他的提议得到响应，又道：“时下正是清明，依我看内容也不要拖了题，请哪位高足先开个头？”众人推让了半天，最后一老先生因年纪最大，这个头就由他来开。他略作沉思，然后摇头晃脑地吟道：“柳暗花香愁不眠，独凭微坎思凄然。野云将雨度微月，杀鸟带声飞远天。酒向饥寒抛弟妹，每因时节一团圆。行餐冷酒明年在，未定平蓬何处边。”老先生隐蔽，就睁开眼睛看着萧玉堂。萧玉堂过来道：“好一个行餐冷酒明年在，未定平蓬何处边。想必老先生此次出远门是身不由己呀。”然后率先鼓掌，掌声落，一年纪次之的老学究自觉地站起来。轮到老朽献丑了，冷时方多病，开金已欣然。终令思故郡，烟火满晴川。幸周游堪使，余羹已烧煎。唯恨乖亲宴，坐度此方年。剩下的人当中，只有萧玉堂年纪最大了。等到这位老先生坐下，他即起身道：“二位大人喜欢的风格相近，多是离愁别恨，我来点不一样的。马穿杨柳丝，人以秋千笑，探樱花总叫春醉倒。”船上有6位朝廷官员，一阵功夫，他们都吟了自己喜欢的诗。在暂时停顿之际，有人看着小古言对萧玉堂说：“萧大人，令郎也是读书人，何不也让他参与进来？”众人都想讨好萧玉堂，于是一阵附和。萧玉堂道：“我们大人在一起尽兴，他一个乳臭未干的小子懂得什么？”年纪最大的老先生道：“萧大人此言差矣，君不闻自古英雄出少年，老不欺少，我们这些老朽可不能小看他们了。”众人从萧玉堂的语气中看出，他也巴不得儿子露一手，都齐声推举。萧玉堂于是说：“让他参与也行，但也得有个规则。”众人诧异：“什么规则？”“最起码他肚子里也得有几首诗吧？如果连这个起码条件都不具备，让他进来岂不扫兴？”萧玉堂不等众人开围，就对古言说：“看在众大人的份上，给你一次机会，如果你能说出刚才那几首诗的作者来，就准你进来。”古言也想参与大人们的活动，遂道：“第一位老先生所吟之诗为唐代诗人李群玉之作，第二位前辈所吟乃为应物之作。韦也是唐代的著名诗人，家父吟的是明代王盘之作。”古言一为气，把几首诗的作者说了出来，众人齐称赞。萧玉堂内心欢喜，嘴里却说：“不过是瞎猫碰上死老鼠罢了，诸位大人还是看我颜面，不要让他当众出丑。”此时大家都已明白了萧玉堂的意思，当然不易。随后古言果然表现出色，虽然大人们所出题目都有点难度，但都没有难住他。却说漫长旅途虽然枯燥，但有这样的活动，大家都觉得日子过得很快。最后大家都出了题，又有人提出来要古言也出一道。出题要有创意，萧玉堂不相信儿子真能胜任，就极力阻挠，众人也不相抢。不想古言却不依，他说：“目下是清明节，如在平时，各位都回乡扫墓去了，可眼下为了生计，都身不由己，做不孝之人。因此我提议，接下来所吟诗词都要与扫墓有关，且要含有种或焚之字眼。不过可以先从简单短4句起，然后由易而难，直到把这一内容的古诗搜罗一尽，就算是我们以此祭奠先人。”众人听了，都暗自惊愕。虽说唐诗宋词浩如海洋，但毕竟这一特定内的作品数量有限，题目难度之大可想而知。最难的是出题者本人，他年纪最小，要在最后吟诵，如果腹中没有那么多的货色，是不敢轻易夸口的。但开弓没有回头箭，年纪最大者当即吟道：“南北山头多牧田，清明祭扫个纷然，纸灰飞作白蝴蝶，泪血染成红杜鹃。”第二位随后接着吟：“乌啼却造昏乔木，清明寒时谁家哭？风吹旷野纸钱飞，古木累累春草绿。”第三位是萧玉堂，他担心儿子不记，
吟了大家最熟悉的黄庭坚的诗作：佳节清明桃李笑，野田荒冢自生愁。雷惊天地龙蛇折，雨足胶原草木柔。第4、第5位都还顺利，到第6位时，不知是何原因，骚了半天才勉为其难地吟诵了一首：3月里来是清明，桃红柳绿百草青。别家坟上飘白纸，我家坟上冷清清。最后到了古言，众人为他捏了一把汗，萧玉堂却是紧张的心提到了嗓子眼。不料古言不假思索，随为而吟：春雨杏花满清明，追思犹怨水烟清。荷花子规啼血尽，不到家川到军营。第1轮就这样过去了，大家输了为气，都觉得有点过瘾。第2轮开始，那年纪最大者起身向众位打了拱手，然后吟道：棠梨花映白杨树，尽是死生别离处。明明重泉哭不闻，潇潇暮与人归去。满衣血泪与尘埃，死后还乡亦可哀。风雨梨花寒士过，几家坟上子孙来。老者落座，第2位也占了先机，吟的仍是黄庭坚之诗：人岂寄于郊妾妇，是干粉死不恭候。闲于千载之谁是，满眼蓬蒿共一秋。到萧玉堂了，他本想找一首简单的，可是想了半天都不符合题意，最后便吟了白居易的一首诗，都是七律，内容是清明扫墓，这还好说，最难的是文字要有坟、种等类似字眼。一连2轮都马马虎虎过去，到第3轮时，第6个人想了半天想不出来，就对众人拱拱手：各位大人，该有的都叫你们捡去了，请大家通融，容我吟一首众所周知的清明诗：割肉奉君尽担心，但愿主公常清明。柳下做鬼终不见，强似伴君作谏臣。倘若主公心有我，亦我之时常自省。臣在九泉心无愧，勤政清明复清明。这位官员所吟诵的不仅仅是首清明诗，同时也道明了清明节的真正源头。古言知道，这里头有一个很感人的故事。相传在春秋战国时代，晋献公的妃子骊姬为了让自己的儿子奚齐继位，欲设计谋害太子申生，申生被逼自杀。申生的胞弟重耳为免遭杀身之祸而流亡他乡，在流亡期间，重耳受尽了屈辱。一开始跟他一道出逃的臣子，后来都陆陆续续的各奔东西了，只剩下少数几个忠心耿耿的人一直追随着他。其中一人叫介子推。有一次，重耳饿晕过去，介子推为了救重耳，从自己腿上割下一块肉，用火烤熟送给重耳吃。19年后，重耳回国做了君主，也就是春秋5霸之一的晋文公。晋文公执政后，对那些和他同甘共苦的臣子大加封赏，唯独忘记了介子推。有人在晋文公面前为介子推叫屈，晋文公猛然忆起旧事，心中有愧，马上差人去请介子推上朝受赏封官。可是差人去了几趟，介子推都不来，晋文公只好亲自去请。可是当晋文公来到介子推家时，只见大门紧闭，介子推不愿见他，已经背着老母躲进绵山去了。晋文公便让他的御林军上绵山搜索，但没有找到。于是有人出了个主意，说可放火烧山，从3面点火，留下一方，大火起时，介子推会自己走出来。晋文公乃下令烧山，孰料大火烧了3天3夜，大火熄灭后，还是不见介子推出来。晋文公上山一看，介子推母子俩抱着一棵烧焦的大柳树，已经死了。他望着介子推的尸体哭拜一阵，然后安葬遗体，发现介子推脊梁堵着个柳树树洞，洞里好像有什么东西。掏出一看，原来是片衣襟，上面题了一首写诗，也就是最后那位老先生所吟之诗。接下来众人把目光集中在古言身上，因为连他们自己都想不起古人还有那一首七律符合要求。没想到古言想了片刻，便吟出一首：日落湖里眠冢上，夜归儿女笑灯前。人生有酒须当醉，一滴何曾到酒泉。第6个人一听，一拍大腿，自找台阶道：哎呀，怎么就叫市直记起来了呢？这首宋人高筑之作，我应该是熟悉的。哎，人一上了年纪，瞧这记性。于是众人少不得对古言大加夸赞。年纪最大的老先生对萧玉堂说：要说博闻强记，在我们这班人当中，萧大人无人能及，可是令郎却是出于蓝而胜于蓝，小小年纪就有如此渊博的学识。
将来必定高中前途无量啊。萧玉堂道：哪里，老先生过奖了。要说前途，现在还很难讲。你也知道，这年头的考试，我知道现在的考试确实存在着不公，但萧大人毕竟在京城有一定的关系，那般人再大胆也不至于黑到你的头上来了。萧玉堂道：可是这样又有什么意义呢？孔老先生说了，不义而富贵，与我如浮云。犬子脾气比我还倔强，他正为这个不愿意读书呢。老先生转对古言：萧公子真是这样吗？那你就不对了，别人你可不去管他，可你凭真本事考上，这样的富贵你该当仁不让。古言这才明白，父亲原来是处心积虑想要感化的。随后众官员们你一言我一语，说了读书做官的大堆好处。游船行驶到了海洋深处，这时每个人都有了不适，特别是年纪最大的老先生开始大吐起来，随后多数人也吐了。古言虽然年纪小，有较强的适应力，但肚子里还是翻江倒海，直至把胆汁吐干净才歇住。运船的强烈反应尚未过去，天便下起雨来了。大家躲进船舱内，刚才吟诗的兴致一下荡然无存。还有人叫起祖人：祖上啊，为后不孝，这时节本该在你们的坟头上焚香作揖，可是我却在异地他乡，我知道我会受到惩罚。祖上啊，我是身不由己呀。古言趁势道：不是说做官有万般好吗？怎么一下子就喊起天来了？此时已经没有人愿意多说话了。雨越下越大，还伴着风，船只开始摇晃。突然船长一声尖叫，随后在船首的船工惊慌失措地跑了进来。萧玉堂问道：如此慌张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一船工道：大人，大事不好了，我们遇。说着手指前方。萧玉堂把头探出窗，顺着船工所指方向看去，也吃了一惊。原来有一条上百吨重的鲸鱼正向这边快速游来，其速度之快超乎想象，所到之处竟掀起了数十尺高的巨浪。如果它一直向这边游来，别说是撞船，就是它掀起的浪涛都足以把船掀翻。众人的心都提到了嗓子眼，害怕鲸鱼过来。然而最让人担心的是，还是无可避免地发生了。这条鲸鱼也许是雨天撒欢，也许是发情把这条船当成他的情侣。它快速靠近，一点也没有停下来的意思，距离越来越近，船也摇摆得越来越厉害。有人开始哭爹叫娘，有人在喊祖宗保佑。然而鲸鱼全然不理会这些，速度也越来越快，船上哭声一片。最后连萧玉堂都稳不住了，紧紧地抱着儿子哭道：古言，爹死了不足惜，反正一大把年纪了，可是你才10几岁，还有很长的光景，这回是我害了你，早知如此，还不如同意你去做和尚。老天了！古言虽是船上年纪最小者，却一点也不惊慌失措。他对父亲说：爹，你说让孩儿出家，此话当真？萧玉堂流着泪道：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想着出家？如今是救命要紧。萧古言道：爹，不要慌，让孩儿想个办法。如果我们都能活着回去，你不要食言，得让我出家做和尚。萧古言到底有什么办法？这一船人性命如何？下回必有分解。